来了，世界看中国。十八号，举世瞩目的神舟十一号飞船载着两位航天员顺利返回地球。此次神十一飞天不仅创造了中国航天员太空驻留时间的新纪录，也标志着中国载人航天工程第二步圆满收官。刚刚曝光的多张辽宁舰高清照片，歼十五战机排满甲板，网友大呼过瘾。而辽宁舰进程武器系统测试画面更是罕见曝光，海鸿七十进程防空导弹和幺幺三零近防炮均开火射击。英美权威媒体借此认为辽宁舰已具备作战能力或用于南海。美国前国防部长哈格尔以及连续两任美国海军作战部长格林纳特·理查德森访华时都曾登上过辽宁舰，并对辽宁舰管理工作给予高度评价。